现在还有点咳是吗？嗓子也比前一段时间轻多了。现在最后一次药你开了21天的药。吃这药的时候感觉听嗓子比较严重，听嗓子吃完了之后一听，你感觉好像比吃这药的时候就是给你药起作用了嘛。对，目前就是第一次早上起来有点痒，然后揉鼻子。嗓子就像偶尔像刚才一样的。对，就还是鼻窦炎这一块了，嗓子应该还蛮好的，就是鼻窦炎这一块，肯定他这个鼻涕还是倒流的，还是。行，那调理调理，然后再给他开2周吧，开2周药行吗？吃好了，到时候就是说，如果是没有什么症状了，就不吃了呀。看了。哎，对，就不吃了啊。